漏油啥道理？它那个加机油不能全漏了，这螺丝丢了咋这不懂？嚯，先看哪儿漏油，看哪漏油，加油看见？离合坏了，啊，离合坏了，这个准了啊，碎乎了，那多准呢？对，原错影，准了是吧？对，那就是离合坏了，啊，离合坏了导致油泵也烧坏了，啊，这油泵彻底散了，你看，这地方就要坏。这会儿只是把漏油这块整了，啊，然后找不着再说找不着。你就别看自己。好难，不太对劲儿，两块这个放上，完就这漏。站个这样。好了啊。就这两个小毛。